L2 车型立杆晃动异响的排查指引。立杆晃动异响一般跟两个位置有关，一个是这个报警装置，如果说报警装置出现了裂纹、断裂，或者说报警装置失效无法报警了，那么立杆就有可能出现晃动或者异响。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这个坏掉的报警装置给它更换掉。另外一个就是下边这个拉紧螺丝，我们检查之前一定要确认我们这个旋钮它都是锁紧的，如果这里没有锁紧，那摇的时候它也是会晃。我们要确认这个位置都是锁紧的，如果锁紧之后骑行它就是有晃动异响，我们就是这个拉紧螺母长时间的骑行出现松动，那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这两个机敏螺丝松掉，限位螺丝松掉，后边的一颗限位螺丝松掉，然后把这个拉紧螺母重新紧固，之后把其他螺丝复位，确认一下异响是否消失，异响晃动是否消失。基本上这两个地方排查一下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